前面这个道上发现一只刚出壳的小野鸡，正趴在这个道的中间呢。哎呀，跑了！这是刚刚出壳，不大。哎，这里还有一只呢，这还一只，这是两只，这是在这里。其实这种小野鸡看起来是挺可爱的，但是拿回家的话真是很难养活了。如果说天天的抓点蚂蚱，估计能养活，但是那样也太麻烦了。现在这两只小野鸡已经跑到一起了，看看这两只小野鸡的颜色还不一样，这只就发白，这只就发黑。这肯定到时候是一公一母，到底是哪个是公哪个是母，我也分不清。这几天一上山就能看到小野鸡啊，天天都能看见。这种算最小的了，也就是刚刚出壳一两天，哪去了？跑了，跑到这里来了。看看，走路还有点费劲呢。它的腿应该是没受伤。这只颜色发黑的小野鸡比刚才那只跑掉那个发白的，它整体个头就要大，也比较圆润。看来这个是比那个出壳要早，可能这个未来就是一只大公鸡了。看看它的爪子也特别大。这附近的小野鸡肯定不会是这一两只，这个野鸡一窝也有10来只呢。他们那个妈妈，他们那大母鸡肯定也在旁边呢，就在周围了。这两只可能是刚刚走散了。现在这两只小野鸡又跑到一起了。其实这个小野鸡的，它的妈妈呀，是通过它的外形和叫声来识别是不是自己的孩子，而不像有些人说的是，你摸了它之后，那个身上就留下了这个人类的气味，它的妈妈就不要它了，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吧。可能很多人也看过那些动物世界里的纪录片啊，有一些外国的专家啊，或者说是拍摄人员啊，就把一些小鸟或小鹰脚上套上脚环，或者说翅膀尾部拴上那个定位器。如果说那样的话，他把那些小鹰或者小鸟摸了之后，为什么那些鹰妈妈没有把那个小鹰掐死啊？这就是说是只有实践之后才能得出真正的答案，而不像那些传言说的摸了之后啊就要掐死就不要了，不是那么回事。有些哺乳动物可能是会发生那种情况，在野鸡身上不会发生那种情况啊。现在这个天已经下雨了，我得赶紧回家了。行了，就拍到这了。